大家好，我是段昭南。今天呢，就一些同学他们的作业练习呢，我做一个修改的这个解释。因为目前的情况呢，是不能到教室来上课，可是呢，有一些作品同学做了，通过微信发给我以后呢，有一些希望他们能够改进的地方。今天主要讲的是线条。那么我所有的绘画呢，线条呢是取决于它几个功能，一个是造型。一个是呢，表现我们内在的一个情绪节奏；第三个呢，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呢，在整个画面中间起到一个骨头的作用。所以这个线条呢，不要平分秋色，要有主次，要有虚实，要有粗细，要有硬软这样的一个区别。那么这线条怎么练习好呢？我的建议呢，就是我们有时无时的时候，大家拿着毛笔和毛笔建立感情，因为很好的运用手和毛笔之间的关系，不断的练习。那么在这个练习的时候，当你做作品的时候，你有很多的方法和能力来驾驭线条，好不好？有任何的问题呢，希望大家及时的把作品发来，我来一一的修改。谢谢。